Nextmind 在几百年前的欧洲，判处一个罪犯绞刑很正常。但你听说过有人在绞刑架下幸免于难，还从棺材中逃出来的吗？这人就是玛格丽特·狄克森 Margaret Dixon。他生活在18世纪初期的苏格兰爱丁堡市，平常的工作是在集市上卖鱼。据外媒 Exemplar 报道，1723年，狄克森被老公抛弃，于是搬到苏格兰边境的凯尔索，在那里他为一名旅店老板打工，以换取基本的住宿。很不幸的是，狄克森和老板的儿子有了婚外情，为了不让老板发现会被解雇，他隐瞒了怀孕。然而婴儿早产，出生几天后就死了，于是狄克森将孩子的尸体放在特维德河的岸边。同一天，一名农夫发现了婴儿，并把他带到镇上的有关部门。不知何故，婴儿死亡事件被追查到狄克森身上。很快，狄克森被指控违反隐秘怀孕法，这在当时可是重罪。他被判处了绞刑，去穆塞堡的路特别远。狄克森的家人中途在一个酒吧停了下来，喝了点酒，重新回到马车时，却听到棺材里传出异响。他们迅速打开盖子，发现狄克森竟还活着。消息很快传了出去。法律规定，如果他还活着，就是上帝的旨意，可以免去所有指控。狄克森后来又活了40年。有当地人传来言，狄克森大难不死，是因为绞刑的绳子不够结实。今天，面对当年狄克森被执行绞刑的广场，有一家叫玛格丽特·狄克森的酒吧上吐，门口立着一块石碑，上面写着狄克森的传奇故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